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韦行哲博士所著的《专家教您从肝脏减脂的饮食法》这本书。最近是不是觉得腹部有些凸起？这可能是内脏脂肪开始堆积的信号。尤其需要引起注意的是堆积在肝脏中的脂肪，即所谓的脂肪肝。脂肪肝并不是脂肪附着在肝脏周围，而是直接储存在肝细胞中。这正是脂肪肝的本质。脂肪堆积的肝脏通常在没有明显症状的情况下，逐渐丧失其功能。即使脂肪已经堆积，肝脏依然默默地承担着工作，哪怕有些不适也不会抱怨。然而，这种无声的警告导致许多人在意识到问题时，已经到了无法挽回的地步。心脏功能下降时可以借助人工心脏，肾功能丧失时可以通过透析来维持。但肝脏却没有可替代的人工装置，这是因为肝脏承担着多种无法通过机器替代的复杂功能。许多人认为肝脏只是分解酒精的器官，但实际上，这是它众多功能中的一小部分。肝脏将营养转化为身体各部所需的形式，储存葡萄糖为糖原或中性脂肪，在需要时将其转化回葡萄糖释放出来。同时，它还负责分泌帮助脂肪消化的胆汁、解毒药物或有害物质，抵御病毒、细菌和病原菌的侵害。肝脏可以说是24小时不停运作，支持我们身体的核心器官。然而，您是否已经无意中给它添加了额外的负担？或许您会想，我不喝酒应该没问题吧？如果这样想，那您就太天真了。据统计，目前日本每3名成年人中就有1人受肝脏疾病困扰，即便不喝酒的人也无法幸免。数据显示，截至2016年，日本有2266万人患有脂肪肝。即使不喝酒，这一人数仍在逐年增加。更令人担忧的是，脂肪肝患者中有10%至20%会在5至10年内发展为脂肪性肝炎，并最终演变为肝硬化，导致腹水、黄疸，甚至肝功能衰竭。为什么不喝酒也未感染肝炎病毒，肝脏却会堆积脂肪？原因只有一个：饮食问题。本书由肝脏专科医生撰写，为您详细讲解如何通过饮食彻底改善脂肪肝。脂肪肝仅需3个月即可改善。今天的视频将帮助您快速了解书中精华内容，将其运用到日常饮食中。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2个部分：第一，那些你以为健康的食物，其实是导致肥胖的原因；第二，肝脏呵护的4个要点。接下来，我们一起探讨这些方法为何如此有效，以及它们的开发背景。生体肝移植术是一种治疗方法，通过移植捐赠者肝脏的一部分来治疗患有肝衰竭的患者。如果捐赠者的肝脏健康，手术后，捐赠的肝脏将恢复到原本的大小和功能，这是非常令人欣慰的。然而，这里存在一个问题，就是捐赠者肝脏的健康状态。如果捐赠者患有脂肪肝，移植后的肝脏可能无法正常工作。肝移植患者的预期寿命通常只有6个月。如果在此之前不能治愈捐赠者的脂肪肝，患者可能会死亡。因此，世界各地的生体肝移植专家和研究人员开始研究如何在短期内有效地改善捐赠者的脂肪肝。研究结果表明，脂肪肝的短期改善方法就是通过饮食的调整来迅速去除肝脏中的脂肪。目前，尽管脂肪肝和脂肪肝炎的研究在继续，单独用于治疗脂肪肝的药物并不存在。因此，通过饮食去除肝脏脂肪才是解决问题的关键。本书的作者在巴黎大学附属肝脏移植中心进行临床留学后，于2009年成为东京日赤医疗中心的生体肝移植主管，专注于脂肪肝的研究与治疗。作者深入阅读了肝脏疾病和营养学的文献，并为捐赠者提供脂肪肝的食疗指导。作者每天通过肝脏组织的取样和显微镜观察，验证食疗效果。因此，他坚信，经过适当的饮食调整，脂肪肝可以在3个月内显著改善。实际上，作者指导的捐赠者脂肪肝改善的成功率高达100%。此外，作者还与糖尿病专家合作，
启动了脂肪肝改善的临床饮食研究。尽管生体肝移植的捐赠者通常是没有基础疾病的亲属，且他们面临失去亲人的极端情况，因此减重成功的几率很高。但对于那些有基础疾病或反复尝试减肥失败的患者，依然需要有一种能够成功实践的减脂方法。作者与医护人员、营养师共同努力，针对每个患者的生活环境和心理状况，调整个性化的指导方法。最终，作者成功建立了一种方法，通过3个月的时间，使80%以上的门诊患者成功减重5公斤，并改善脂肪肝。这种方法不依赖任何特殊药物或保健品，核心是减少损害肝脏的食材，并增加那些能够保护肝脏的食材。只需这样简单的饮食调整，患者便能健康的减重，肝功能得以恢复，身体变得不易疲劳，患病的风险也会降低。首先是第一部分，那些你以为健康的食物，其实是导致肥胖的原因。接下来我们将讨论如何成功改善脂肪肝。首先要说明的是，改善脂肪肝的方法就是通过细心照顾肝脏。而要做到这一点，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很简单，减少肝脏伤害食物的摄入，并增加有助于肝脏健康的食物。关键在于知道哪些食物对肝脏有害，哪些则有益。我们先来看看哪些食物会伤害肝脏。肝脏伤害食物的代表就是糖分、加工食品和某些补充剂。您可能早已猜到其中之一。首先，肝脏伤害食物的典型代表就是糖分。许多人误以为脂肪是脂肪肝的根本原因，但其实最大的问题在于糖分的过量摄入。肝脏中积累的脂肪，其中只有14%是来源于食物中的油脂，如肉类和鱼类的脂肪，剩下的86%是来自体内的皮下脂肪、内脏脂肪和从糖分合成的脂肪。由此可见，糖分对肝脏脂肪的影响远大于脂肪本身，甚至几乎是脂肪的2倍。糖分是我们身体活动所需的重要能量来源，但如果体内糖分过多，肝脏就会以中性脂肪的形式储存这些多余的糖分。人类和其他生物一样，会在食物短缺时，通过肝脏储存糖分，以备不时之需。脂肪肝的3大原因包括：1. 缺乏运动； 2. 没有饥饿感却依然进食； 3. 大量食用谷物。尤其是在糖分摄入方面，很多人并未意识到他们每天饮用的饮料对身体的影响。相较于食物，饮料对身体的影响更加直接。如果空腹时喝下含糖的甜饮料，血糖水平会迅速飙升。如果长期如此，最终可能会导致糖尿病。据说，约1半的脂肪肝患者都有糖尿病或糖尿病前期的情况。最重要的是要戒掉糖水。那些被认为对身体有益的蔬菜汁或乳酸菌饮料，实际上也只是糖水。虽然它们被宣传为健康饮品，但对肝脏而言，它们无疑是有害的。在炎热的夏季，很多人选择通过运动饮料来补充盐分，但其实，您可以选择更健康的替代品，而不需要额外摄入糖分。有些人可能认为自制的水果奶昔很健康，但其实并不建议这样做。水果最好是直接食用，而非做成果汁或平滑饮品。这样您还能摄取到水果中的膳食纤维。膳食纤维可以延缓糖分的吸收，因此不要去掉它们，或者把水果处理得过细。水果中的糖分由果糖和葡萄糖组成，而果糖对肝脏有直接的伤害作用。如果果糖和葡萄糖一同缓慢吸收，果糖会在肠道酶的作用下转化为葡萄糖，但如果一次性大量饮用果汁，果糖就会直接进入肝脏，伤害肝脏细胞。至于蔬菜，当然最好是直接食用。那该选择什么饮料呢？显然水或无糖茶是最好的选择。如果适量的话，黑咖啡也是可以的。然而，即便是标榜为0卡路里或无糖的饮料，也要谨慎选择，因为这些饮料中往往添加了人工甜味剂。虽然人工甜味剂本身不会导致肥胖，也没有明确证据表明它们有害，
但甜味饮料即便是零卡路里，也会促进食欲的增加。相反，如果你选择水、茶或黑咖啡，日常饮食的摄入量也会不知不觉地减少。接下来，我们来看看食物方面的内容。如果您看过关于糖质限制的书籍或视频，可能已经知道了，我们日常吃的米饭、面包、面条等都是容易转化为脂肪的精制糖质，可以视为与糖相同。如果每天3餐都吃这些食物，肝脏累积的损伤将是巨大的。我们可以采取将主食量减半，并增加其他食物数量的定时风格来享用餐食，这是改善脂肪肝的标准做法。具体来说，如果是米饭，建议每餐摄取半份，大约70克；如果是面包，避免甜面包，选择食用白面包，每片约60克；如果是乌冬面，推荐120克；如果是意大利面，选择细面，约35克。这样计算下来，主食中的糖质大约是25克。通过搭配主食和配菜，总糖质摄入量应控制在40克左右。值得注意的是，每次计算糖质摄入量可能会很麻烦，因此最重要的是只需注意控制主食的分量，确保主食不超过半份。如果您平时一餐吃超过1份的人，可以参考上面提到的克数，测量一下自己大约摄入了多少，多测几次就能大致掌握感觉。另外，尽量多吃蔬菜，每天的蔬菜摄入量目标是350克，这个量也相当于每日20克以上的食物纤维。如果不喜欢吃蔬菜，可以通过食用富含纤维的食物，如蘑菇和海藻等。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第2种会损害肝脏的食品——加工食品。像培根、香肠等加工食品，虽然它们是蛋白质来源，很多人认为没问题，但它们其实是会对肝脏造成损害的食物。实际上，这些食品中常常含有果糖葡萄糖液糖，这是一种比葡萄糖还要甜的糖，通常用于防止冻伤、易于混合以及使面包更加松软等。在食品制造商眼中，它是非常理想的添加剂。因此，饮料、调味料如沙拉酱、酱油、番茄酱、面条汤，以及各种加工食品中都会广泛使用这种糖。果糖葡萄糖液糖的含量往往在50%至90%之间，主要通过玉米人工合成。这种糖大量摄入后，如果逐渐吸收，肠道会将其转化为葡萄糖，但如果一次性摄入过多，处理速度跟不上，未转化的果糖直接进入肝脏，导致肝脏细胞功能失常。值得注意的是，果糖葡萄糖液糖不仅在甜食中存在，很多不甜的食品中也会有它，因此必须特别注意。尽管要完全避免这种糖几乎不可能，因为它已经广泛存在于各种食品中，但在本书的方法中，设定了3个规则：1. 完全避免甜饮料；2. 完全避免零食；3. 完全避免方便面。过多食用这些超加工食品，如零食、甜面包、方便面、清凉饮料等，会显著增加患2型糖尿病和肥胖的风险。这是因为这些食品富含果糖葡萄糖液糖、高脂肪、高盐分、低纤维，并且蛋白质含量低，专门设计成让人不容易感到饱，容易促使我们食欲不受控制。为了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请严格遵守3个完全避免的规则：甜饮料、零食、方便面，这是必须坚守的原则。另外，接下来我们来看第3种会伤害肝脏的食材——补充剂。许多人为了健康或减肥而服用补充剂，但基本上，补充剂或所谓的健康食品并不需要摄入。很多人可能是根据个人判断随便吃补充剂，但您能确定这些真的是您身体所需要的吗？如果您不能自信的回答是，那就最好停止服用。肝脏的主要功能之一是分解物质和解毒，药物和补充剂也需要在肝脏分解处理。所以，如果药物或补充剂数量过多，副作用的风险就会增加，而且肝脏的负担也会加重。药物和补充剂中还可能含有添加剂，肝脏需要分解这些添加剂，进一步增加肝脏的压力。虽然药物是不能随意减少的，
因为自行减少可能会导致身体不适，但补充剂的停止则没有问题。因此，为了改善脂肪肝，首先需要停止使用补充剂，让肝脏得到休息。最重要的是，避免让肝脏过度劳累。既然已经开始照顾肝脏，那么为了健康，应该停止使用补充剂和营养饮料等健康食品。此外，虽然这一点过于显而易见，以至于没有列入肝脏损伤食材的清单，但显然，酒精的摄入也会伤害肝脏。酒精会抑制肝脏将脂肪转化为糖的功能，同时也会抑制肝脏将脂肪转化为能量的作用，并且还会增加中性脂肪的生成。因此，酒精和糖质同时摄入的组合是最糟糕的。喝酒时，肝脏会优先处理酒精的解毒工作，因此和酒精一起摄入的糖质和脂肪不会被用作能量，而是会有效率地转化为中性脂肪，并积累在体内。如果实在想喝酒的人，可以选择每周一次，饮用一罐500毫升左右的4%啤酒是可以的。但请记住，酒精是脂肪肝改善的敌人。如果可能的话，希望在进行脂肪肝改善方法期间，能够暂时禁酒。您是否已经意识到，为了健康而喝的果汁或使用的补充剂，可能在不知不觉中正在伤害您的肝脏呢？从今天开始，请尝试将这些伤害肝脏的食材从您的餐桌上移除，增加一些含有大量蔬菜的汤品，以保护您的肝脏。接下来是第3部分，肝脏呵护的4个要点。但这其实是很困难的，所以很多人会变成脂肪肝。因此，如何才能持续下去？如何才能实践这些方法，就变得非常重要。我们将通过各种问题来探讨如何实际改善脂肪肝。首先，作者总是向病人提到的肝脏呵护4个要点。第1条，每天测量体重并记录，不仅仅是体重，还要记录饮食内容，即使只是用手机拍照记录也可以。第2条，停止喝含糖饮料，饮料选择水、茶或黑咖啡，旨在帮助肝脏瘦身。第3条，增加蔬菜的摄入，每天摄取350克蔬菜，另外最好在餐前先吃蔬菜，这样可以抑制血糖的急剧上升。第4条，减少糖分的摄入，每日糖分摄入目标为70克到130克，每餐大约40克。即便选择杂粮饭或糙米，其糖分含量也不会有太大的差异，这是需要记住的。例如，可以考虑依赖超市的熟食区，将以往的饮食习惯转变成新的饮食习惯，需要相当大的意志力，并且会带来一定的压力。压力如果积累过多，会消耗我们的意志力，减少忍耐力。每次尝试新的饮食方式时，尽量将日常的压力交给别人，或者依靠别人来减少压力，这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一直在努力减肥却没有效果，或者明明很努力但体重没有减轻，甚至开始停滞，也不要着急。减少糖分的同时，身体也会流失水分，因此在开始的1到2个月里，体重会迅速下降。但是过了这个阶段，水分会重新回到体内，体重也会变得不容易下降。这是每个人都会经历的过程。随着身体适应较低的能量摄入，代谢效率会提高，结果是体重变得更难减轻。解决这一问题的办法就是增加肌肉量。没有运动的减肥方式，通常在第1个月内，脂肪和肌肉都会一起减少。脂肪量和肌肉量并不是先后减少的，而是会同时减少。因此，特别是肌肉量较少的人，为了避免代谢下降，在调整饮食的同时加入力量训练是非常必要的。肌肉是减肥的强大助力，餐后做力量训练可以抑制餐后血糖的上升，还可以防止食物中的糖转化为脂肪。此外，做力量训练时不要忘了在饮食中增加蛋白质来源。虽然在减肥过程中增加蛋白质听起来有些不合常理，但实际上即使在减肥时也应该摄入足够的蛋白质。即使不做力量训练，通过摄入足够的蛋白质，也能维持肌肉量，减轻饥饿感。肌肉量足够的话，即使不做特别的运动，
身体也会消耗能量，意味着糖分会更容易被用作能量，这真是太棒了。不过，尽管蛋白质非常重要，但并不是可以无限制的摄入。过量的蛋白质会增加患上代谢性疾病的风险，而且一次摄入大量蛋白质也无法完全消化吸收。建议每餐摄入20克到30克的蛋白质，来源可以是：1. 大豆， 2. 鱼类， 3. 鸡肉， 4. 红肉、牛肉或猪肉。如果减少糖分后容易感到饥饿，可以搭配蔬菜一起摄取每餐20克到30克的蛋白质。总的来说，通过减少肝脏脂肪，让肝脏处于更好的工作状态，就能形成良性循环。一切都从呵护肝脏开始，牢记这一点吧。顺便问一下，你还喜欢了解哪方面的书籍？希望在评论区留言给我们。最后，我想通知大家一下，我们还有一个新频道——学识 Plus。该频道将每天提供更为精简的视频内容，并增加有关论文等相关有益知识的解说。如果您感兴趣的话，请通过概要栏中的链接进行查看并订阅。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